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波英文，欢迎收看英文好好学，欢迎收看英文文法不用怕初级。大家还记得以前学生时代学习文法时，老师常常要你把词性背起来，但是却不解释词性是什么吗？因而让你完全不知道自己在背什么或背不起来吗？所谓的词性，你可以想成是一个单字的文法特性，词性对于未来文法和句子结构的学习与分析十分重要，因此当你背每一个单字时，将词性一起背是很重要的习惯哦。波英文今天会介绍用逻辑思考的方式来记忆词性，这样当你以后背词性时，只要用逻辑就可以想起该单字的词性，因此可以轻松地将词性背起来。另外，词性的英文缩写可以一起记忆一下，因为波英文未来在讲解文法时会以英文缩写为主要标示。词性名词 noun 缩写为大 N 或小 N， 表示人、事、时、地、物与概念的名称。例如 dog 是指物，所以是名词。下一个 teacher 是指人，所以是名词。下一个 Taiwan 是指地，所以是名词。下一个 afternoon 是指时，所以是名词。下一个 freedom 是指概念，所以是名词。下一个 love也是指概念，所以是名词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根本不用死记呢？用人、事、时、地、物与概念的逻辑去推论，就可以知道该单字是名词。另外，表人、事、时、地、物的名词是具体的、可见的，因此大多是可数名词，因为看得到，所以数得出来。可数名词有单复数的区别，可以加冠词或数词，比如 There are five books on the desk， 桌上有五本书。Books 前方可以加数词 five， desk 前面可以加冠词 the， 而表概念的名词是抽象的、不可见的，因此是不可数名词，因为看不到，所以数不出来。不可数名词通常不加冠词，也没有复数形，比如 happiness consists in contentment， 知足常乐 ，happiness 幸福与 contentment 满足，这两个字是抽象的心理状态，看不到。所以数不出来，属于概念，前方通常不加冠词，也没有复数形。第二个词性动词 verb， 缩写为大 V 或小 V， 表示动作或状态。大家以为动词只能表达动作，还可以表达状态。例如 ，Jack is sleeping。is sleeping， 睡觉是动作，所以是动词。下一个 ，I love you。love 是心理的感受，属于状态，所以是动词。She is a student。is 是表示抽象的身份，属于状态，对方如果不说，你不会知道他的身份，所以是动词。另外，表动作的动词是具体的、可见的，所以会有进行式。所谓的进行式是指看得见的、反复的动作。Jack is sleeping 的 is sleeping 就是现在进行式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波英文念 sleeping 而不是 sleeping 呢？波英文在听力好好学中有介绍过母音增强作用，老外在快速口说时，在弱音节的无声子音会变成有声子音，因此会从 sleeping 变成 sleeping。 听力好好学影片的快速连结在下方的影片说明区里哦。接下来，因为表状态的动词是抽象的、不可见的，因此不会有进行式。但是大家看麦当劳之前的这个标语 I'm loving it， 当表状态的动词用进行式表达时，是表示当下的、短暂的或瞬间的状态，就是我现在当下很享受麦当劳。但这是口语用法，正式写作要避免。另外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字尾 ing 变成 in 呢？因为这跟音变作用有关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发音。Knob, knob, pin, pin. 因为
第一个发音不好念，会影响老外口说的流畅度，因此弱化为刚刚第二个发音。因为老外拼字会配合发音的原理，因此从 ing 变成 in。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，欢迎大家订阅英文好好学 YouTube 频道，也欢迎到我们的脸书粉丝专页上追踪或按赞哦。我们下期再会。